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喜欢花鸟虫鸣的老魏，又在大白和二白和大家见面了。今天要给大家讲怎样让鸟吃上新鲜的蔬菜。我们知道笼养的鸟它都喜欢吃青菜、小白菜啊、小油菜啊、苦菜这些。那么我们平常一般都是把这个菜掐一段给它别到这个笼子边上。那么这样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用不了多久呢，这个菜就会打蔫，鸟就不喜欢吃了。今天老魏就来教大家如何让这个鸟每时每刻都能够吃上新鲜的青菜。比如，其实分两种情况啊，两种情况。那么第一种情况就是我们这个笼子就像现在这样，我们这个笼子放在地上或者放在一个桌子上，那么我可以栽上一盆青菜，种上或栽上。这里用了一个一次性水杯，你可以找一个小花盆，栽上或种上小油菜、小白菜，或者是鸡冠菜，这些都可以，鸟都喜欢吃，苦菜也可以。那么栽好或者种好之后呢，你把它放到这个笼子的边上，笼子的边上。那么如果要是它还是够不到吃呢，你可以把这地方，把这一边找东西垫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看，大白和二白都喜欢吃这个青菜啊，这样比较方便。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，我们的笼子是挂起来的，或者是放得很高，这个地方没有地方放这个花盆，怎么办？我教大家一个方法啊，比如说这个我们就不能用花盆了，用一个小一点的，就像这个一次性的杯子就可以啊。我们准备两段铁丝，一段30厘米长左右细铁丝，然后呢一个给它在这地方绕一圈，这样拧一下，然后给它挂到这边上来，挂到这个边上，这个笼子上，挂到这里，弯一下挂上去，这样弯一下啊，弯一下给它挂上去，挂到正中间吧，这个地方，你要弯的大一点啊。挂上去，这样就挂好了。那么这样它还是够不着吃，对吧？够不着吃，我们再把准备好的另一根铁丝拿过来，在一端稍微的给折一下，折短一点啊，折短一点就可以了，这么短就可以。然后呢，我们给它挂到这个一次性杯子的杯底上，给它勾住这个杯子底，然后呢，把上面给它穿到上面，找个地方，你可以找个地方给它笼子上面还有很多地方可以绑住的啊，可以挂住的，在笼子上面找个地方给它挂住，这样差不多这样，也就等于是底下用什么东西给它拖了一下一样，这样把它弯过来。这样这个鸟就能够够到这个青菜吃了。那么吃完了这一面的，你可以把这地方给它摘下来，把这个一次性杯子给它转一下给它转动一下，转到另一边菜多的地方，
然后再把虾给它勾住，这样它就可以吃到新鲜的青菜了。这样估计3、5千没有问题啊，这一小菜篮子吃上3、5千都没有问题，它都可以吃的是新鲜的。两个小家伙非常的可爱啊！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喜欢老魏的朋友，请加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